陶渊明圣经经序第一，汉汉寿亭侯略解陶渊经，书于玉泉寺，夜梦与凡人，万经千典有，无经未举行，这耳传尘世，不可视为轻。太上老君三界灵，众圣五岳雷电神，五湖并四海，日月斗星辰，天下城隍听号令，万方土地各遵行，万圣朝真君奏议，普天之下尽颁行。于是救苦大仙、太上真君、太白金星共同注解，复奏明章，行于四海，黄土巩固，万民永赖。元始第二，吾乃子为公理诸一神，且管文昌五区星，只因张仙无主侠，敕令随无畏从神。检点少男与少女，或损因致绝子孙。宋生催生及难产，内腰伤残斑痘疹。如有焚香拱送者，转或未详显圣灵。今有塑化无相者，策立张仙持弹弓。见之战国清凌乱，命无临凡救万民。玉皇赐我名和姓，子虚武转作忠臣。灵童解释诸侯难，绝却奸情并国心。楚无道，九荒淫，昭关过此难，吴越动刀兵。道无一生为孝子，数世作忠臣。敕令我管钱塘事，昼夜领朝行。汉室多奸党，改姓下凡尘。春秋丈夫制，生长解良辰。指官为我姓，下界又称臣。幼儿离乡，壮而出世。大丈夫以四海为家，何患乎吾无兄弟。入桃园，睹两人奇异，请问英雄何处。雄赳赳朗曰张飞，貌堂堂温言刘备。出身头的金冯主，须呆晚天河水来荡敌。臣栽龙虎风云会，改牛马昭告天地，结义匡扶汉室。破黄金，诛董卓，吕布弼。结寨剿曹奸，转入空营内。燕吕散徐州，携扫无存地。剪逐张辽谋，破壁云长义。将汉不将曹，忠臣不事耳。封汉寿亭侯，应吴汉重铸。三日华言，曹满美意。颜良文丑统兵围，敢对立功，可酬曹归计。封金却应三辞操，妾眷寻兄一点忠。千里寻兄添义气，五关斩将有威风。离合英雄乾坤内，相逢兄弟古城中。至上虽高无绝胜，运筹故时少经纶。三叶茅庐卧龙宴起，大梦谁先觉，平生我自知。草堂春睡足，窗外日迟迟。未出茅庐，三分已定。孔明原是广惠星，即是前朝颜子陵。此生诸葛亮，在宋朱文公。轮回三世乡，永不下凡尘。鼎足三分闲的窄，江山惊唤许多人。大哥已在清虚府，关某今掌三天门。三弟四川为土谷，美其忠良护国心。在宋义姓岳飞江，在唐改会曰张巡。轮回三转皆忠烈，上帝封为护国神。小可兵戈不差辱，大难为邦在下城。
天下诚惶皆将相，正直为神古至今，为人忠孝感天地，岂在持斋佛显灵。饮食衣服修华美，随着随餐莫厌增。禽兽一切皆性命，无故自食改生灵。一切化身皆活命，何苦张弓补往寻。草木花果修折彩，严冬零落发阳春。万物稀寒天地化，衣食生长与人灵。尔能遵守习万物，福有攸归或不亲。勿为善小而不作，勿为恶小而可行。天网恢恢分曲直，神灵赫赫定窥淫。孝悌忠信人之本，礼义廉耻人之根。尔能听无行善事，定有祥云足下腾。无受三天门掌握，万神启奏无先闻。善者记录加官爵，恶者遭殃绝子孙。报应迟速时未到，昭彰早晚祸福临。修道天高无耳目，亏心暗室有游神。敬神如在须沉静，不可狂言泄圣明。力学第三。无素满春秋，又观孔孟，唯以孝弟为先，修身治国为本。一端风起，兵戈伤残民命，十余年甲不离身，刀无捷径。夜无稳睡三更，日不饱餐一顿，东战西征，百战而江山才定。白了须鬓青星，力倦马雷刀钝，费尽赤胆忠心，换得各封侯精印。到如今，乱臣贼子，捕风捉影，奸贪谗佞，结党欺凉，言无一定，不思礼义廉耻，孝弟忠信，是美狐行，旅途侥幸。篡君位，戮忠臣，好获财，淫美色，杀人纵性，只顾爽心乐事，岂晓得后来报应。古今好事多磨，无勉强苟求捷径。如彩云流离，鲜花明月，人不知机。如钢刀快缺，妄动横行，造下了些冤孽。远则几年，近则数月，报应无差，法难漏泄。如人未遭逢，各有时节，当思守命由天，安平乐业。如百亿仓足成功，其物焉能精竭，草木不能培植，难长许多枝叶，五谷少用根除，苗虽秀而不实。文臣十载寒窗，方朝精阙，武将百战临危，使得公侯并列。吾乃日月精中，乾坤大节，天崩我崩，地裂我裂。道告第四。又奉上帝加御敕，掌握凡间善恶人。万国九州皆敬服，道无中亦独称尊。塑形画像乾坤内，如我英雄有几人。火龙烧赤兔，水兽炼青风，卧蚕眉八字，丹凤目双睛，五龙须百尾，一虎额摇身。金钟冲日月，意气贯乾坤。韬略齐孙膑，计谋胜范增。须长亦更长，面赤心犹赤。英雄气盖世，竹残刀破壁，风库应悬梁，绝路辞不受。偃月刀，磨人快，叹兄弟不在，卧蚕眉，锁未开，恨江山几改。更古功名难比并，三天门下封元帅。稽首顿首，上帝敕令各部将帅。经传下界，抄录讽诵不在，人能遵行，细欲妖精，官居千载，能权一世，峥嵘三代。
清晨法旨，汇集诸神施行。节训第五，者忠良，竭力匡衡，孝顺无改，廉洁不乱心田，节义临危不败。忠孝廉洁之章听解。君使臣以礼，臣事君以忠。日用朝廷禄，当思补报功，报国臣之本，习促将之宏，不恃文臣过，不灭武将功，记录文华殿，举何见章功，丹心如赤日，未必至三公。秦桧是魏犬，岳飞四帅中。魏仁慈，孝魏先，孝顺两字紧相连。勿使恼怒常使欢，暖衣饱食无饥寒。病医药，必自煎，急需常过现清钱。夜不解衣朝不食，时时刻刻在身边。耳能孝顺耳子孝，点点滴滴看眼前。大顺孝，帝位传，二十四孝及周全。在生不供奉，死后祭灵前。不孝子，惹灾迁，虎寒蛇咬病相缠。官刑牢狱遭充沛，水火之灾时可怜。或是悬梁刀毒死，不孝之人苦万千。速速改，莫迟延，世人孰无过，改之为圣贤。人无过，笃行权。廉身位，节身言，细检点，必宜贤。昔贤昔圣由天命，学理学诗听自然。却周粟，隐山川，为人似玉无瑕殿，立志如同铁石坚。守己路，莫训偏，损人利己子孙冤。廉者不受嗟来食，志士不引道之权。慈奉元献节，为精良正廉。坐怀不乱柳下惠，庇护无容辱众廉。一时怎如草里美，瓜季何胜菜根甜。俸禄只堪公礼仪，举家食费锦盘桓。百工抬回诗节物，满箱装果内心钱。吃杖徒留谁不怕，劝尔抬头看上天。纵容难服如狼虎，谋占君民的雨田。事败欲衰参结告，拔冢平房冤报冤。富难穷极为昌道，恨杀当初恶要钱。人之节如烛又如月，广大与高明，圆融更清洁。一身直不弯，挺挺七霜雪。一镜参天秀，五风弄明月。额英气竹林，点点斑皆写。即如苏五丈，树有十二节。李陵屋其间，苏五尽其列。众生始西域，三十六国阙。节一权，神圣月，或掌天曹氏，或补城黄缺，或升公与侯，富贵千年也。乱臣并贼子，美把忠良也。一见须欢喜，心口各相别。心藏丈八毛，一存三尺铁。舌下有龙泉，杀人不见血。贪酷客奸缠，自允儿孙绝。无畏吃长斋，无不信一说。地狱即城隍，三宝光日月。救济急难人，就是解冤结。此四节，忠孝廉洁，祥民圣阶。后列二十四节，擎天顶的蒙永神，捧日举月普照神，列肃章心明朗神，疑心换豆包亮神，腾云驾雾飞渡神，驱雷彻电威烈神，呼风唤雨扰攘神，坠漏雨霜普费心，飞沙走石节路神，翻江倒海与湖神，崩山颓岭铁甲神，洞水开冰结化心，焚炎烛火流光心，开花结果娇媚心，
常和秀骨亦会心，抽牙战夜发玉心，枯木合则催结神，走兽飞禽捕捉心，鱼虾蟹鳖踊跃心，飞跳蛛虫缠扰心，作文至字文昌心，新兵布阵五驱心，考证岁时测运心，造作工艺巧作神。众星听令，各回本部，变化发生，稽首神明，无极众圣，不可思议功德。经验第六，值年值月将，值日值时神，夜叉黑煞帅，日令皎洁兵，往来细鉴察，不得漏毫分。会同家宅鬼神，者令司命君，如有前送男和女，速速报之闻。家宅公辞经，妖媚化未成，传周奉辞经。风波即刻平，行人配此经，路途保安宁。书生看此经，不久不轻云。妇人送此经，二女五难成。若为王化念，王化早超生；若为父母念，父母享霞龄。焚香高诵念，祈福即来临。日念三五遍，或诵百千声。人能超应诵，诸吉不相亲，诸神皆欢喜，宅舍并光明，或赐福与寿，或婴儿与孙，凶事化未及，福禄受众增。斗口天君，亲奉汉室汉寿亭侯，关圣大帝敕令。大帝曰：吾曾言，日在天上，心在人中。心者万事之根本，儒家五常、道士三宝，皆从心上生来。人莫大于忠孝，亦莫大于廉洁，二者五常之首。圣人参赞化育者，此而已；仙佛超神入化者，此而已。自有天地以来，这个无极太极之理，浑然包罗。古今常玄，诸帝王圣贤仙佛，万经千典，只是明此理，成此事而已。吾系子为元中，火之正气。火，黎明相也，故主文昌；火，又烈性也，故主武曲。文主仁，仁守忠孝；武主义，义守廉洁。为是举天下万事皆为圣贤仙佛，此有昼无夜，有阳无阴，绝无之理也。自战国以来，吾出仕匡君救民，不得已以公善之心忘事，此桃源今之所以现身说法也。奈何世之人，真性不密，邪僻用心，见无平常之言。不曰圣人不出此交经语，则曰圣人不出此浅近语。呜呼！势必欲无重作五经，呆世之至于贤不孝，皆尽读之乎？不读此也。现在身列文儒，亦妄行止薄。吾因周子凛凛持诵多年，只得注解明白。如在有善行诋毁者，轻则令温火灭之，重则命周仓斩之，无悔。明圣经，本系孟与玉泉四僧，僧行而传述。首句汉汉，上依汉字，乃代名，即大汉也。汉寿亭，系地名也。
其先嘱咐人人诵此经者，是以孝变心动人心也。中言经中冲日月，意气贯乾坤，即孟子所谓三呼天地也。曰面赤须长者，即大学所谓心广体盘，孟子所谓罪面盎背也。至投胎转劫之说，儒者不言，不知世道两门，并非无据。是力察古今，借尸还魂，灵可转寄，亦勿入胎，岂少也哉？吾言在列国，在汉，与在唐宋之言，实非狂也。诸君是对何之？在四章言中，文武臣僚皆当敬体，则是三代以上之臣也，魁龙一高其人也。言孝，则曰不解衣不食，则是善其门，文王其人也。滴水还原，孙幼孝子，则子孙保之，大顺其人也。说到二十四孝，古今昭如日月，隔天地，动鬼神，岂非确然可据者哉？连在周礼以六纪未定，时从义字终身，故谓愚昧者痛斥，而连泉倒水，举一二而以阔之也。节如竹，竹有云也，如月，月有度也。非云则混，非度则昏。古今大节不愚者，愚亦殆尽。后遣诸神鉴察，以时素应，无亦大备国心。以我未交，我故不辞；以我未遣，我亦不辞。但愿人人从此交言遣言作去，一一果自信于心中，然后探圆妙之理，入上圣之班，无亦不怪，而且快然也。将此语者灵官传世之之，为此数告周凯人等，一心体此，以心应心。心在人中，日在天上，亲哉勿乎。清净经。老君曰，大道无形，身育天地；大道无情，运行日月；大道无名，常养万物，无不知其名。强名曰道。夫道者，有清有浊，有动有静。天清的浊，天动的静，男清女浊，男动女静，降本流末而生万物。清者浊之源，动者静之基。人能常清静，天地悉皆归。夫人神好清，而心扰之；人心好静，而欲牵之。常能遣其欲，而心自静；诚其心，而神自清。自然六欲不生，三毒消灭。所以不能者，为心未诚，欲未遣也。能遣之者，内观其心，心无其心；外观其行，行无其行；远观其物，物无其物。三者既无，唯见于空。观空亦空，空我所空，所空即无，无无亦无，无无即无。湛然常寂，寂我所寂，欲岂能生？欲寂不生，即是真境。真常应物，真常的性，常应常静，常清净矣。如此清净，见入真道，即入真道，名为得道。虽名得道，实无所得，为化众生，名为得道。能悟之者，可传圣道。老君曰，上士无真，下士好真。上德不德，下德执德，执着之者，不明道德。众生所以不得真道者，未有妄心。既有妄心，即惊其神；既惊其神，即者万物；即者万物，即生贪求；即生贪求，即是烦恼；烦恼妄想，
忧苦身心，便遭浊辱，流浪生死，长城苦海，永失真道。真常之道，悟者自得，得悟道者，常清净矣。百孝经，天地众孝，孝当先，一个孝字，全家安，孝顺能生，孝顺子，孝顺子弟必明贤。孝是人道第一步，孝子谢氏即为先，自古忠臣多孝子，君选贤臣举孝廉。尽心竭力孝父母，孝道不独讲吃穿，孝道贵在心中，孝孝亲亲则莫回言。惜乎人间不识孝，回心复孝天理，还诸事不顺因不孝，怎知孝能感动天。孝道贵顺无他妙，孝顺不分女共男，福禄皆由孝字的天，将孝子另眼观。人人都可孝父母，孝敬父母如敬天，孝子口里有孝语，孝父面上带孝颜。公婆上堂能尽孝，又若孝来又若贤女的书名，先学孝三从四德，孝在前。孝在香港人亲近，孝在家中大小欢，孝子逢人就劝孝，孝化风俗人品端。生前孝子身价贵，死后孝子万古传，处世唯有孝力大，孝能感动的和天。孝经孝文把孝劝，孝父孝母孝祖先，父母生子原为孝，能孝就是好儿男。为人能把父母孝，下辈孝子照样还，堂上父母不知孝不孝，受穷莫怨天。孝子面带太和相，入孝出涕自然安，亲在应孝不知孝，亲死知孝后悔难。孝在心孝不在貌，孝贵实行不在言，孝子齐家全家乐，孝子治国万民安。五谷丰登皆因孝，一孝即是太平年，能孝不在平和，富善体清心是孝难。兄弟和睦即为孝，忍让二字把孝全，孝从难处见真孝，笑容满面成清颜。父母双全正一孝，孝思官寡亲引单，赶紧孝来光阴快，亲由我孝受由天。生前能孝方为孝，死后尽孝徒枉然，孝顺传家孝是宝，孝性温和孝未干。羊羔会乳上知孝，乌鸦反哺孝亲言，为人若是不知孝，不如禽兽时可怜。百行万善孝，为首当知孝，自是根源念佛行善也是孝，孝仗佛力超九天。大哉孝乎大哉孝，孝以无穷孝无边，此篇句句不离孝，离孝人伦颠倒颠。念得十遍千个孝，念得百遍万孝，全千遍万遍常常念，消灾免难百孝篇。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悲轻，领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应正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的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鱼雷震开雾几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乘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宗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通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。